F 勾库鲁泽啊4.0的 1GR 的发动机，更换了斯比特的1.5英寸身高的氮气减震选的是红翻头的轮毂，换的是建大的265/27的轮胎整个方面呢就是基于 F 勾最基础的升级改造没有翻线杆断开和林老师自己 F 勾相比没有翻线杆断开，所以说对这个峡谷线路还是有一定的考验注意我来抽着。少给油，少给油，没事，少给油。给油没事，少给油，对，少给油。没事，帅帅帅。停，踩住。我来了。就这儿上。小油门虎，别看。别动轮，别动轮啊！别动轮啊！别动轮，别往左打。有了！坦克400 Hi4T 选装呢依然是斯比特的2英寸身高的氮气减震，换的还是建大的285的轮胎，其他部分没有做过多的升级和改装。右边有石头好了，回正。慢点，慢，一定要慢对，你可以抽中绑1大个，就绑2大个，你可以抽中。好活好活。漂亮，漂亮，慢。行了，走吧。停，往左打人。稳住，兄弟我知道你最强，但是一定要稳。我们的这辆灰色德比肯 Fox 的双回路的氮气减震，换的这个轮胎是巴哈 MTZ 的 P3。油门稳住这款轮胎包括这个离地间隙，挑战这种峡谷线路问题不大。主要考验是我们的这个驾驶员能不能和车包括这个选路上面的这个问题福特的 Ranger 这个大家不用介绍了，我们的保障车对吧？2英寸身高的氮气减震，斯比特的。之后呢，轮胎最近换的是KO3的 AT 轮胎胖哥，你慢点，压上了好，大家明显看一下我们的这个 AT 轮胎胎压放的也是非常的低了。这电量，对。往左点，往左，你别往石头往左，对，好嘞，快。之后呢，整体感觉就是会这个轴距会长对一些小弯或者是一些比较起伏的路段上面可能是一个考验。走。我们的福尔纳超8上次是我们加装了这个 C4 的前杠大家都知道。之后呢，又加装了2个 P4 的这种前面的照明灯那我这边打点，走，左前上石头，准备我们这位兄弟是从青岛过来，慢，好，走。参加这次活动之后，马上就要奔赴新疆，做一个新疆的南疆北疆的大环线了往前停，往前。走，往前。慢点儿。别动人。走。现在来的就是285 2英寸身高的2门马2门走这种路线非常的从容，应该过里摇来，再往左了，亮亮好，漂亮，稳住，对，上石头。不行，亮亮，你这个距离有点不够，得到点，这个车才能往这边过点，对。
好嘞，可以打了。再打点，多打点。哎，别再往右接了，别了，往左了，好，吃吧。走，凑不着，没事，走。我们许悦大哥的老的卢比肯35的轮胎，换了速比，沙西的2英寸的身高，氮气减震。这大哥也是有一段时间没玩了啊。没有，别着急啊，大哥，别着急啊，稳稳当当啊。这次我相信表现依然会出色。你看。窦总的2门马窦总这次主要出来的任务并不是越野穿越而是说给我们准备了中午饭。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们的中午饭牛肉饭两锅，这边是盒饭米饭非常的全稳住行吧，求你了，稳住！秦老师的 B-Go40上次我们去天凉的时候齐伟老师是开的我们的那个长城炮柴油版这次呢是换了一个 B-Go40，也是来挑战一下我们的这个峡谷穿越线路。慢点，手挡，你先把锁挂上，这必须用锁。对，城市的长城300等一会儿，在那等着。减震方面原厂的减震只是更换了轮胎和轮毂也是健大的轮胎一点点的小油慢拱，小油你没问题你没问题，你相信车哎，好，慢，对，直线走。别打，这边是个石头，别往这边打，就往你那边右边，对。慢点控制点油门，哎，你的右前马上要上石头了再走一点。好，顶石头了哎，走，先让右前顶石头，对，好，左前马上要顶石头，哎，好，左前顶石头了稳住油门别担心，走，往右边稍微好，行，就这样上，往左带更换的是沙西的1.5英寸的氮气减震，装的轮胎依然选的是健大的 AT 轮胎。其实健大的 AT 轮胎在公路上面表现非常 OK 那至于峡谷穿越的时候看一下会怎么样。4驱车油门控制许可，往你右边打，往右边，对，走，好，走，对，就这位置别动轮，好，走，没毛病好活，别动轮，哎，走，往右打点，对，慢点，前面慢点，走右前马上上石头了漂亮，哎，别乐了，看看到关键了，往左，老的普拉多也是一个速车，我觉得挺难看过我们那个闭眼寻踪节目，大家都知道是不是那个难度有多少还是需要有一把锁的。但是我们徐科老师还是非常有信心的大不了就干呗，对吧但是这不是我们的风格我们尽量保持每辆车都是无损的状态尽量无损的状态来进行我们整个的穿越。有锁没问题，哎，
剁了，大哥剁了。啊，这个普拉多呢进行了一定的小改装，比如说啊，我们在前杠部分啊是做了一个竞技的前杠，轮胎呢依旧选择的是 AT 的轮胎啊，包括减震器依旧是沙西的啊，但是上支臂没有进行更换啊，现在这个角度看着有点大了。烈马 2.3T 的国产版啊，之后选择的是荒地的大脚版315的轮胎啊，我觉得没有什么难度啊，方向杆断开，前后2把锁，坦克掉头等一系列啊，所以说，我觉得 OK 啊，咱们也是关注一下烈马在这个河道穿越当中的表现。别动了，哎，知道这是，往左，走，过来，别动了，没事，走，太保护。走，好，别往那边打太多，回点，对，回着走。哎，大了，哥，走吧，你压没问题。这个大家伙啊，猛禽啊，我们放在了最后啊，因为这个峡谷穿越还是说比较窄小的啊，它放到最后啊，来进行一些调配啊，都是 OK 的。一个小爆胎的情况啊，这并不是小爆胎啊，而是说我们那个嘴子